介绍一下这一款是环保清洁车。那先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外盒，跟它的背面。那它有3款，型都是一样的，但贴纸不一样。那这一款我们是随机出货。那我们拆起来给大家看。那这台车主要是惯性车，那惯性就是像这样子，轻轻一推，它就会自动往前，就是惯性。那因为我们这个布料的问题，所以它会跑得比较慢。那我们通常会有惯性，就会有回力。那回力车是屁股的地方往下压，然后往后拉，再放掉，它会自己再往前，那叫做回力车。那我们这台是惯性车。那给大家看一下细节，这是它的按钮。那目前我们还没装上电池，所以按是不会有反应的。等一下装上电池，给大家听一下音效的地方。那这个是装电池的地方，然后它的细节，然后它这个是可以动的哦。它的贴纸印刷也是很精致，然后它的轮胎，它的材质也是比较好的，是 ABS 环保材料。那它这里有一个按钮，只要往这里轻轻一扳，它上面会弹起来。示范一次，它就会像这样弹起来，然后可以再往下压把它扣住。那后面的地方，它做了一个可以打开的，然后这个也可以打开，就变成这样子。最紧绷就只能这样，那细节还蛮好的。它里面可以放一些就是小朋友的置物、小车啊，或是一些小东西。然后这个也可以打开，像这样。那我们示范一下它的音效。先介绍一下这里这一颗是启动音乐跟故事还有声音。那我们先装上电池。这一款比较特别，是装上电池之后，它会有一个欢呼的话，可以听听看。好，那我们目前把盖子先装上去，不要扣住，然后往前推，那可以按这个启动，听听看。那这里会有，好，那你刚好看到这边会有亮光，它会闪，然后音乐地方，然后这是它的喇叭，看有没有下一首歌可以更换。好，那这样就重复了，再来换故事的地方。好，那这样再重复咯。再来就是声音的地方。那只有一种音效而已。那在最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细节的地方，这是它灯光的地方。然后它比较厉害是它里面的那个方向盘做的很精致，然后贴纸印刷印的很漂亮，然后它的材质就是这样。它手上的大小差不多是这个样子，还蛮大台的。